2013年，《爸爸去哪儿》横空出世，明星爸爸的搞笑带娃日常瞬间掀起了一阵亲子类综艺节目的热潮，而节目中的萌娃更是一时间火遍了全国。直到现在，还有人希望佳偶天成 CP 能够上演一段浪漫的青梅竹马的故事。但是2017年，《爸爸去哪儿》突然被叫停，引起了网友们的热议。一档播出五年、收视依然登顶的综艺，为何在开播前突然被叫停？《爸爸去哪儿》究竟去哪儿了呢？这里是呱唧娱乐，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堪称爸爸变形记的综艺《爸爸去哪儿》。2013年，《爸爸去哪儿》在湖南卫视首播，节目主要以五位明星父亲与孩子在几个不同的偏僻村庄或者条件较为恶劣的野外环境生存三天两夜，完成对陌生环境的体验，亲子的互动。播出后引起了极大的社会讨论。可就在2017年8月31日，湘江风纪网发布了一篇中共湖南广播电视台委员会关于巡视整改情况的通报。在这篇通报里提及了对于湖南卫视几档节目的整改要求，而近几年比较火的亲子类真人秀《爸爸去哪儿》则被广电总局直接点名叫停。在通报中，《爸爸去哪儿》直接被指责以问题吸引观众眼球，存在过度消费明星子女之嫌，不利于青少年健康成长，被国家广电总局叫停。同时，按照广电总局的要求，取消了湖南卫视《爸爸去哪儿》节目2017年的播出计划。消息一经传出，在网上掀起了轩然大波，不少网友表示很失望，期待已久的节目怎么说取消就取消了呢？而此前，《爸爸去哪儿5》已经在网络上造势许久，小小春带陈小春参加变形记更是备受观众期待。如今突如其来的停播，让不少网友表示非常不解。但好在最终《爸爸去哪儿5》克服了种种苦难，从湖南卫视这个上新平台转战到了网络平台芒果 TV 继续播出。虽然《爸爸去哪儿5》成功播出，但是《爸爸去哪儿6》却没能如期而至。不仅如此，市场上所有的亲子类节目也全部被叫停。一瞬间，《爸爸回来了》、《妈妈是超人》等节目也都停止了拍摄。为何曾经红极一时的亲子类综艺会被全面叫停呢？纵观《爸爸去哪儿》一路走来的改变，也就不足为奇了。在第二季的时候，吴镇宇曾因为节目的安保措施不到位而手撕节目组。在节目录制过程中，吴镇宇的儿子费曼在外划船时想要提前下船，结果不小心落水，磕到了眼角，并留下了永久性的伤痕。而节目组在后续的问题中又处理不当，导致孩子的保险问题一直都没有结果。这让吴镇宇直接在接受采访时表示，自己每每提到这件事情就很生气。一档节目在录制期间应当做好相应的安保措施才对，而《爸爸去哪儿》节目组不但没有做好措施，也没有好好的弥补过错，这一点让他的口碑大打折扣。除此以外，在这一季中，节目还酷爱通过炒作来吸引观众的眼球。在某一期的预告中，年龄最小的萌娃曹格女儿 Grace 姐姐找到其余家庭逐个道歉解释，我无法完成任务，拜拜，我要先走了，哭泣的模样可怜又可爱，看起来似乎像是要告别节目提前离开，于是就引起了网友们的热议，是不是姐姐真的要退出了？然而对于观众们的误解，官博不但没有出面澄清，还借势炒作，姐姐我们不会也不想让你走，疑似从侧面证实了姐姐将要离开节目。最后还是曹格不得不出面澄清，才给网友一剂定心丸。尝到了炒作的甜头，节目组更加肆无忌惮地成为了标题党，什么杨威父子说贝儿不漂亮致杨威路易不合，多多指责贝儿偷钱使不到8岁的多多被网友骂惨，再到黄磊和节目里的一位女编导暧昧不清，从小孩到大人一个都不放过。最后几位父亲直接在社交平台发文表示，对节目组不实的报道、虚假的宣传、
断章取义的呈现与曲解的强烈不满。更严重的是，在第四季的时候，节目利用问题博取眼球，为了制造更大的话题点，第四季节目中出现了董丽和阿拉蕾这对临时妇女。节目组的本意可能是为了让未婚的年轻男性能够体验一下带娃的辛苦，但没想到这种制度却招来了非议。要知道，董丽是一个没有任何带娃经验的萌新，而阿拉蕾不过是一个几岁的小女孩。两人的搭配看似新颖有话题度，但是却模糊了男女有别、未成年安全教育等问题。而在节目播出后，董丽还曾在一次采访中被问到喜欢的女性类型时，脱口而出就是阿拉蕾这样的类型。于是网上关于父女俩的讨论话题直接变了风向，已经完全感受不到父女之情了，反而成了董丽、阿拉蕾的爱情故事。节目也热衷于炒两个人的 CP， 并在节目中放出了阿拉蕾的一句，等我长大了，我妈就把我嫁给你了，让不少网友觉得亲子节目变牵线节目，不利于孩子的身心健康。网友们纷纷指责这种安排是对电视前的年幼女童的错误示范，会给孩子带来性别意识以及防侵犯教育上的错误。除了和实习爸爸炒 CP 之外，节目中还喜欢炒小孩之间的 CP，就像现在依然备受大家关注的佳偶天成 CP， 本来孩子之间的感情是非常单纯美好的，即使是一些关于爱情的话语，也不过是孩子们的童言无忌罢了。但是放到了互联网上，网友们开始曲解孩子们之间的小互动，将其看作是 CP 之间的糖。节目中甚至出现了同一个小女孩和不同小男孩之间的多角 CP， 大家看到的已经不是这档节目的教育意义了，而是孩子之间的早熟爱情，并且还是网友们强加上去的。虽然这并不是节目组的本意，但是确确实实传递了不符合年龄的一个观念，遭受整改也是在所难免的。除了利用各种炒作博人眼球之外，过度消费明星子女也是节目停播的重要原因之一。在《爸爸去哪儿》第一季播出后，明星子女便开始频频出现在各大广告代言、秀场、电影荧幕上。李湘女儿 Angela 应邀参加高端品牌走秀，黄磊女儿多多为电话手表代言，田亮女儿 Cindy 还受邀为好莱坞动画片配音。越来越多的星二代在电视屏幕上一夜爆红之后，拍广告、做代言、出席商业活动。然而成名本来就是一把双刃剑，过早地进入公众的视线，虽然获得了名利，但孩子们无意识的言行和隐私却被曝光，甚至遭受非议。如有的被指太成熟、心机重，有的被指霸道、蛮横，这种贴标签式的评价会严重影响孩子的正常生活乃至身心健康。不仅如此，面对汹涌而来的社会舆论，星二代逐渐了解到怎样才会博得关注，怎样才会赢得掌声，其心理也在这一过程中被逐渐异化。本来应该在校园中长大的孩子，突然生活在了聚光灯之下，接触到了社会的险恶，看到了娱乐圈中的浮华，很多时候伤害远大于历练。所以广电限童令的颁布其实也是对孩子们的一种保护。如今九年过去了，许多萌娃也回归了校园，但仍然能从网络上看见他们的一些动态。在第一季中被称为风一样的女子的森蝶，一转眼已经长成了漂漂亮亮大姑娘，还继承了妈妈的美貌和音乐天赋，以及爸爸的运动细胞。不久前，森蝶还参加了世界级的比赛，并且在标枪和跑步上都获得了铜牌的好成绩。田亮更是在社交平台喊话女儿，森蝶跳水不考虑一下吗？而森蝶的好朋友天天更是邻家少年初长成，继承了父亲的大长腿，偶尔参加杂志的拍摄。还有备受关注的黄磊的女儿黄多多，节目结束之后依然受到不小的关注，连染个头发都引起了网友们的剧烈讨论。2018年，多多和何炅一起合作了话剧《水中之书》，估计是要向着演员的方向发展。然而也有不少孩子在节目结束之后就几乎消失在了大众的视线里，例如 Kimi 在节目结束后几乎只能从林志颖的社交平台看见他的消息，还大多是背影照。而诺伊和妮娜的日常
也是只能从刘烨和安娜的社交平台了解到他们。你会发现诺伊学会了吉他，和妹妹一起学习了骑术。爸爸去哪儿作为国内现象级的综艺，孩子的变化让人忍不住想感叹岁月匆匆，希望所有的宝贝都能健康快乐的成长。这里是呱唧娱乐，喜欢视频内容别忘记点赞关注，也期待你在评论区留言说出自己的看法。2013年，一款亲子类真人秀综艺横空出世，一首洗脑欢快的主题曲在大街小巷传唱，几位天真可爱的萌娃也深深地印在每一位观众的心里，很快火遍大江南北。然而一晃8年过去了，曾经爸爸身边的小跟屁虫们现在已经逐渐进入青春期，他们的现状究竟如何？这些年又有着怎样翻天覆地的变化呢？这里是呱唧娱乐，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爸爸去哪儿萌娃的现状。2013年10月，湖南卫视引进韩国综艺，推出了自己的亲子户外真人秀节目《爸爸去哪儿》，记录明显爸爸独自带娃时的窘况。这些真实而不做作的场景，再加上爸爸之间不同的教育理念，很快拉近了他们与观众的距离，也引起了许多家庭的共鸣。所以当《爸爸去哪儿》第一季一经播出，便迅速成为了爆款。随后湖南卫视趁热打铁，接连推出了5季，里面的萌娃也大多成为了红极一时的小童星。但是当节目结束，孩子们回到自己的家庭，几位萌娃的成长之路又有了各自的方向。首先变化最大的应该属于郭涛的儿子郭子睿，因为儿子出生的那一年，郭涛因《疯狂的石头》而广受关注，所以给儿子取小名叫做石头。而石头在节目中也是一个相当可靠的孩子，除了有一定的自理能力之外，还能帮助其他小朋友。然而8年的时间过去，现在的石头已经成长为真正的男子汉。他不仅已经出演了2部电影，还参与演唱了几首歌曲，而他的近照更是让网友惊讶。在照片中，石头身穿一套西装，身材魁梧壮硕，脸上戴着墨镜，看起来十分成熟。14岁的他已经比身旁的妈妈高半个头，如此优越的身高和气质，也不知道石头以后会不会子承父业，也走上演员的道路。同样飞速蹿高的还有张亮的儿子张月轩。相比于其他几个小朋友，天天成名较早，早在2011年的时候就参加过《快乐大本营》。而在《爸爸去哪儿》节目中，无论是爸爸还是萌娃，只要有人遇到困难，天天都会伸出双手主动去帮忙，所以被网友称为小暖男。而现在当年的小暖男已经变成了美少年，再加上爸爸丰厚的资源，天天曾经也会去拍些杂志和走秀，但现在的他主要专注于自己的学业，已经很少公开亮相，只能偶尔从张亮的社交平台里看到他的身影。8月31日，张亮工作室晒出一组天天打羽毛球的视频，视频中天天身穿白色运动套装，脚踩荧光绿运动鞋，一双大长腿格外抢镜，据说身高也接近1米8，一身简单的运动装被穿出了模特的气场。不知道天天以后会不会走上子承父业的道路呢？而在第一季节目播出时，人气最高的萌娃一定是林志颖的儿子 Kimi。 随着年纪的不断增长，曾经需要哥哥姐姐照顾的 Kimi 如今也担当起了做哥哥的责任。在林志颖47岁生日那天，他在个人账号上晒出一组全家福照片，照片中能看到站在后排的大儿子 Kimi 身高惊人，当年只到爸爸的腿部的他，现在几乎快要赶上父亲了。因为现在的 Kimi 已经快上初中，所以为了保护儿子的隐私和安全，林志颖不再让他参演综艺或者是电影，就连正面照曝光的机会都很少。每次晒照， Kimi 不是戴的口罩，就是披上狮子头像挡住脸部，所以网友对于 Kimi 如今的长相一直感到非常好奇。而在《爸爸去哪儿》第一季里，只有2个星二代是女孩子，
一个是风一样的女子森碟，另一个便是安吉拉王诗龄。由于两位爸爸采用截然相反的教育方法，所以时常拿来比较。王诗龄小名安吉拉，和其他孩子相比较，他更像是我们认知里面的星二代。李湘和王岳伦夫妻俩真把他当宝贝一样爱护，上的是贵族学校，背的包包动辄上万万，一条紫色公主连衣裙也要20000多，即便是身上看似非常一般的羽绒服，价格也在2600元左右，举手投足间都与其他孩子拉开了差距。王诗龄的生日会布置了很大的排场，约请各大名流家庭来参加。因为家庭条件优越，父母为人又比较高调，继而部分网友对安吉拉的恶意比较大，甚至后来还延伸到对小女孩体重的调侃。好在她的父母对她保护得很好，王诗龄从小到大都没有受到这些流言蜚语的困扰。今年10月13日是安吉拉12岁的生日，李湘和王岳伦都在社交平台晒出照片为女儿庆生。从近照可以看出，安吉拉的气质和容貌都变化很大，变得更美了。而且这次的父母并没有选择高调为她庆生，就连配图都没有出现生日蛋糕的食物。如今的低调做法也是他们为女儿做出的改变之一。而如果说王岳伦对王诗龄是不折不扣富养的，那常常满村子跑的森碟总是被网友们调侃说是穷养长大的。作为田亮的女儿，田雨橙原本小名辛迪，当时节目里的森碟由于老爸的口音问题被大家亲切地称为森碟，这种接地气的称呼反而更加讨人喜欢。森碟在节目里有自己的专属外号，风一样的女子，小小的身躯却能提得动很大的篮子，称得上是个怪力少女。然而转眼间已经13岁的森碟，虽然模样变化不大，但是俨然没有了当年的稚嫩，身高将近1米7，比例也相当出众，一双大长腿十分吸睛，这让森碟小小年纪就成为了演艺圈的常客。在参加了《爸爸去哪儿》后，森碟又跟随田亮参加综艺和电影，但是她的志向明显并不在这里。作为世界冠军的女儿，森碟展现除了非常突出的运动天赋，不但热爱足球、游泳，10岁的时候还参加了标枪和跑步的世界级比赛，最终勇夺铜牌的好成绩，接到运动品牌的代言。而现在的森碟尤其痴迷于网球，频繁出现在各大网球赛事的场边，为了能够见偶像一面，一家人赶到澳网现场，让他与纳达尔合影。而森碟自己的网球技术也不仅仅只是爱好者的程度，在田亮分享出的几张照片中，除了能够看到森碟身上明显的肌肉线条，技术动作也十分的专业。田亮曾经在社交平台上感慨，自己和森碟打了一夏天网球，没想到遭到玩虐，同时也心疼女儿因为练球磨破脚踝。不过森碟的坚持和天赋注定换来了一份让田亮满意的答卷。他在去年7月加入了星河湾俱乐部，正式开启了自己的职业网球选手之路。相信在不久的将来，我们将在职业赛场上看到他的身影。除了第一季的5位萌娃，在后面几季中也有不少孩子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吴镇宇的儿子费曼当年在节目中还是个软糯可爱的小男孩，而在今年他13岁生日的时候，费曼在自己的社交平台晒出了1万元定制名表，但更引人注目的还是他的家庭合影。照片中的他脸型要比小时候圆润了不少，长了一点小胡子，但体型明显壮了好几圈，虽然是坐着，但是身高也不会太低，而肩膀又壮实又宽广，虽然没有小时候那么可爱，但是多了几分男子气概，等他瘦下来也许还是一个小帅哥。而同样是在第二季，除了费曼之外，曹格一人带着子女2人上节目时也闹出了不少笑料。妹妹格瑞斯当时年纪尚小，时常忍不住哭鼻子，需要爸爸和哥哥的照顾，
可是胖乎乎的可爱模样还是受到了网友们的喜爱。然而在最近 Grace 妈妈晒出的庆生视频中，曾经的小爱哭鬼变化之大让人不敢相认。虽然脸上还是肉乎乎的，面对镜头依旧有些害羞和腼腆，唯一不变的可能就是她那标志性的眉毛了。但是现在的 Grace 已经出落得亭亭玉立，颜值虽然没有那么惊艳，但也十分耐看。而在前不久晒出的母女合照中，也能看到 Grace 很好地继承了妈妈的好身材，有了成为大美女的潜力。在绝大部分的萌娃之中，大部分孩子都是十分乖巧，惹人怜爱。黄磊的女儿黄多多或许是为数不多被多次骂上热搜的。2015年，在孙俪的社交平台上发布了黄多多打耳洞的照片，而此时小女孩也只有9岁。虽然只是一件不起眼的小事，似乎已经冲击了网友们对于星二代严苛的要求，引起了小小的争议。在打完耳洞后的第4年，13岁的黄多多又以一头黄发亮相妈妈的社交平台，后来又身穿短裙白丝参与了杂志的写真。虽然青春靓丽，但却再次引起了部分网友的声讨。在他们看来，染发打耳洞是青春期叛逆的表现，甚至给黄多多打上了小太妹的标签。然而这一切的舆论风波却在今年的一次爆料中冲到了顶峰。一则聊天记录在网络上疯传，里面的内容有一条则指向了黄多多，内容污秽不堪。护女心切的黄磊当即选择了报警，决定拿起法律武器维护女儿的声誉。可一次次的过度消费和抹黑，让人们忽视了黄多多本身是一个多么优秀的女孩。即使她写话剧、弹钢琴、拿大奖，也抵不过一次谣言的影响力。时过境迁，看着这些孩子们的成长，才发现时间过得如此快。不管这些孩子以后是走上荧幕，还是会走一条自己的路，都由衷地希望他们可以越来越好，拥有属于自己的灿烂人生。这里是呱唧娱乐，喜欢视频内容别忘记点赞关注，也期待你在评论区留言，说出自己的看法。我们下期视频再见。